吧，我感觉我有点像到了爱丽丝梦游仙境，喝了那个变小的药水，看着我周围这些包，一个比一个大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小马。前的小马答应大家要出一期大包分享，那今天呢，我就来补坑了。那到底什么尺寸算作大呢？如果按照我个人的使用习惯来讲，其实30以上对于我来讲就已经挺大的了。平时我甚至基本用的都是25或者以下的小尺寸。所以今天我找的这些，有些是我老公的包，有些纯属是我个人的收藏，就平时其实是不用的。但是呢，虽然说我自己不怎么用吧，我觉得爱马仕的大包还是很适合男士拿来通勤用的。所以今天这期视频呢，大家也可以把它当做一期男士包推荐。那话不多说，我们就开始吧。那大家都知道，爱马仕呢是做马具出身的，一开始设计的包包呢都是为了放马具，以及给人出行时当做旅游包使用的，所以尺寸都是比较大的。我们说到大尺寸呢，首先想到的呢就是应该是这个 HAC 了。那据说 HAC 最大出过60，不过小马见到过的实物就是这只50的，我感觉我们家二宝都能装进去了。如果有宝宝见到过更大的尺寸的话呢，可以在下面留言跟大家一起分享一下。那其实除了 HAC， 爱马仕的其他包款也出过比较大的尺寸，基本也都是作为旅行包推出的。比如说 Kelly 最大的出过50厘米的，也就是我身后的这一只。那 Birkin 呢，最大也出到过50厘米。然后 Bollido 的话呢，小马今天就带来了2只 Bollido。这个还有哪里去了？这个都是45厘米的，但是呢，它最大的也有出过50的。那接下来呢，小马就来跟大家分享这几个已经把我团围住的包包。先从呢这2个 HAC 开始分享吧。那 HAC 历史呢是非常久远的哈，把它称作爱马仕包包的起源也不为过。那小马的这一只沃伦卡皮的 HAC 50，相信大家都不陌生了吧？沃伦卡皮呢也被称为沉船皮，非常的耐磨防腐。之前小马有出过视频，详细讲过这个包的皮质，也说过这个包的自重是非常重的，所以呢比较适合人高马大而且有力气非常帅气的男士。有些宝宝呢可能觉得这个包买回去肯定就是放在角落里积灰，其实吧，我感觉出去旅行的话，3到4天左右的行李呢装在里边是绰绰有余的。所以如果那种自驾游啊什么的不需要拎着包包到处跑的话，这个包是非常实用的。不过小马自己是没有什么机会带出去，只能把它收藏起来了。那我右手边的这个 HAC 帆布的40的话呢，就更不用说了，大小非常适合通勤，不管是男生还是女生，拎起来都非常的帅气。这只呢是我老公的，黑白灰3条3色条纹的不色纹黑白灰3色条纹帆布。如果你是女生的话呢，我会更推荐你买这种帆布的 HAC， 有2个原因。第一呢，当然是因为它的重量，相较于全皮的来讲呢，它会更轻一些。那第二呢，帆布拼的包包呢，整体看上去会比全皮的呢更有层次感，所以会分散人的视觉重心，看上去就不会像全皮的40那么的厚重。当然了，如果你身高比较高，然后本来就很适合大包的话呢，不管是全皮还是帆布，我觉得都非常推荐的。而且在相同皮质和颜色的情况下， HAC 40的市场价格比 Birkin 40呢要少大概100到150万日币左右，性价比呢也是非常高的。那下一个分享的呢，就是我的这个 Kelly 50，也是 Kelly 出过的最大的尺寸。这一只呢是2004年的 Kelly， 算是一个老古董了。你不要看它前面拼的是帆布就以为它很轻，其实上面和旁边拼的日文叫做 Velluto。这个皮呢也是牛皮的一种，这款皮质呢本来是比其他的皮呢要重一些的，再加上呢其实它里边呢都是全皮的，所以重量其实相当于全皮的包包。小马有特地去量一下，如果锁头、钥匙、包带这些配件都不带，光包包的重量就有2.2公斤，反正我是拎不动的。那我们再来看看 Velluto 皮的它的质感，它的这个颗粒感是非常强的，纹路比较的粗犷，但其实它属于爱马仕里比较柔软的皮质。如果我里边不放东西，它其实是撑不起来的，所以背上身是那种特别潇洒随性的感觉。
然后它里边配的这个肩带呢，是这种宽版的这个帆布的肩带，这点还是蛮不错的哈。因为就算是你的包包里边塞很多东西，它的肩带呢也不会这样勒着肩膀。不过呢，如果里边把它塞得太满，会失去那种软塌塌的随意的感觉嘛。所以小马是不太建议往里边放太多东西的。总体来说呢，如果你喜欢那种松松垮垮酷酷的风格，那这个包呢就是小马非常推荐的。接下来宝莉的45，不过它们俩其实是不一样的包款哦。那我们大家一起来找找不同。两个包的正面、侧面、背面，还有底部。那眼尖的宝宝可能已经看出来了，它们俩侧面拉链部分的长短呢是不一样的，而且黑色的这只包身上呢是有一条缝线的，就是这个部分。然后上面呢这个部分呢还有这个马卡龙标，而这一只呢它的侧面的拉链呢是更长的，而且包身呢它是非常的简洁，没有任何的缝线和标的。那我就来考考你们啦，看看你们之前的视频有没有认真看。那这两个包款哪一个是宝莉豆1923？好，其实这个限量款的棒球包呢，就是宝莉豆1923，而阿登皮的这个则是普通款型的包。哪些宝宝猜对了呢？那既然提到了阿登皮，小马就顺便来给大家介绍一下这个皮质吧。阿登皮其实是一款绝版的皮质，原因是因为它制作的工艺太过复杂，然后成本太高了，所以现在市场上大部分阿登皮的包包基本都是90年代到20世纪初期这个期间的。那小马的这个包呢，诞生于1995年，可以看到它虽然已经快30岁了，但是包型依旧是非常硬挺的。网上呢也有宝宝把阿登皮叫做永不塌陷的皮质，我觉得其实还挺恰当的。仔细看它的这个表面呢，可以看到它的纹理是非常清晰的，颗粒感非常的强。很多宝宝呢会把它和翼皮相比，作为同样是爱马仕比较硬挺的皮质类型，阿登皮的纹路的颗粒会比翼皮的更大，而且表面会更有一些光泽感，手感上呢也是非常光滑的。翼皮可能摸上去就没有阿登皮那么滑了，而且阿登皮比翼皮更加结实耐磨。所以如果宝宝们在二手市场上有幸碰到了这个绝版皮质，小马是非常推荐可以拿下的。那其实之前呢，小马就不止一次给大家安利过宝莉豆了。今天我想再给大家推荐一次。虽然宝莉豆在日本这边已经非常的有人气了，但是我感觉它在国内还是被稍微低估了的一个包款。作为爱马仕的经典款之一呢，它比 Birkin 的出生年份呢要早了半个多世纪，有着非常悠久的历史，这边就不细说了。感兴趣的宝宝呢，可以去看这支视频。光是它的实用性和性价比，我个人觉得就远远超过了很多其他的包款。它的内容量是非常大的，拿取东西呢也很方便。那我们现在可以买到的普通款的宝莉豆有27、31、35和45，其中除了45，其他3个尺寸都是配有肩带的，并且呢31厘米以上的尺寸都带锁头和钥匙，安全性也是非常强的。那宝莉豆在专柜呢，基本上是不用配货的。当然了，小尺寸的人气的颜色，一如既往的还是要看看运气的。不过一般来说呢，是比较容易就可以拿到的。那并且呢，在中古店也很容易就能淘到一个成色比较好的，有很多价格只要原价的一半甚至更低，这样的性价比，你们说高不高？好了，那以上就是今天视频的所有内容。其实我在准备这一期的时候呢，本来想把公文包也放进来说的，但是觉得时长会太长了，所以就留到下一次跟你们一起分享吧。不知道今天这期大包分享有没有给你们一些参考呢？小马很好奇，你们买过最大的爱马仕是什么呢？欢迎在评论区留言告诉我。还没有订阅的宝宝，记得点击订阅哦。那我们下期见喽。